在上期节目中，钓鱼达人陈浩与国家级竞钓大师刘小春一同报名参加了一场真实的黑坑挑战赛。在面对比赛线杆规则与舆情警惕的双重考验下，巧妙运用托底钓法，在规定时间内扭转比赛局面，钓获理想成绩。接下来，大师将带领钓鱼达人攻克黑坑大板技，解析做钓过程中如何针对大板技的习性做到诱鱼、钓鱼、飞鱼、留鱼4个关键步骤，以及如何把握做钓节奏，持续感受飞超黑坑大板技的刺激感受。大师你好，你觉得钓黑坑大板级要用小饵吗？小饵也是重要的，用小饵的话要喂醒，要对路，对不对啊？你觉得钓黑坑大板级需要用小饵吗？需要，别人用我们都用了，不用的话那很对不起。如果在钓黑坑中途停口，你会死等着还是放弃做钓回家？再做一会儿吧，再做一会儿，实在没口就收竿回家。回家。如果想钓鱼的话，还是再坚持一下，坚持就是胜利。在黑坑做钓大板级，你觉得怎么样调漂比较合适？调漂我们一般都调6目7目吧。大板级一般都是打浮为主，一般就大板级都打浮为主的。调底稍微好一点，刚好调个6目左右。这样行。那你觉得钓黑坑大板级需要用小饵吗？需要。为什么？因为同样的好位置，旁边也是跟你差不多好的钓手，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他的小饵对路了，就直接会让他打闭口。如果在做钓黑坑中途停口，你会死等着还是放弃做钓回家？如果你知道窝点里有鱼的话，我会想尽一切办法去做钓，比如说换主线、换饵料、换散炮、换杆子，一系列全部会去尝试。那你觉得做钓黑坑大板级怎么样调漂？按正钓来说的话，我们可以调6S 高一点，因为它调高了之后，它的下降会慢了一点，鲫鱼会容易抬头接口。欢迎收看由浙江家钓迷独家冠名播出的大型垂钓教学片《最佳钓技》。伏魔在手，万事无忧；金鳞池中物，垂钓满江红。本节目同时也要感谢浙江金华美辰户外的大力支持。本期我们将走进黑坑钓场，看国家1级大师与钓鱼达人针对大板技的做钓会有哪些故事发生呢？初春时节，气温回暖，鱼群开始活跃起来。收敛一整个严冬的钓鱼人，此刻渴望感受渔获的心情，比1年中任何一个时间都要来得强烈。因此，具有高频次重鱼的黑坑大板技便成为许多钓鱼人的首选。小蔡，我今天带你过来这个坑呢，是个鲫鱼坑，它这边的大板技都在8两到1斤左右。你不是很想尝试一下这种大板技了？对，那种手感非常爽。因为昨天他们正钓已经过去了，今天我们一早过来是偷驴。那这个偷驴的话，就是说这个塘的话，这么圆形塘，大概选哪个位置稍微比较好一点？就平常我们过来偷驴的话，大号位有几个好位置，70几号，也是好。还有小号位的话，6到14号。还有30几、40号左右，这些位置都是比较好的，都是比较好的。早上我们起来也比较早，但是等我们到钓场之后呢，发现已经很多钓友都在鱼塘边上了。当日，刘小春和钓鱼达人陈浩来到金华市郊一处黑坑塘，池中鱼群为正钓过后的大板技。此时做钓也是大多数垂钓初学者感受大板技的最佳时间。如何选竿配饵，把握诱与钓的节奏，看大师与钓鱼达人会有怎样的故事发生呢？刘老师，大板技的话，我们应该选什么竿好一点呢？像正常我们钓大板技这种8两到1斤左右的大板技，我们会用这种超硬钓的杆子去钓。它这种超硬钓简称什么呢？就是28钓。
像这款星辰满江红4.5米的，它是属于一款2拔调的杆子。你这边也帮我这边也选一个杆子吧。可以，我看一下。我给你看看。红雀，对，这看起来还比较挺的这个杆子。对，这款杆子的硬度很适合钓大板鲫，就今天这种鱼情是吧？对，因为它这种个体啊，8两到1斤，这个杆子的硬度啊，达到我们的要求，它能飞招。在我们选杆的时候，我发现旁边的钓友已经连续在上鱼了。这个时候，我把小陈选了一款红雀，这款杆子是一款6H 的杆子。首先，它硬度达到了，钓黑坑，它只要有一个硬度够，杆子挺就可以了，因为它重于出水，飞招非常轻松。由于此时为正钓过后的2水鱼，鱼情分布零散且警惕性较高，因此诱饵调配的好坏直接决定鱼情好坏。将3份王者荣耀黄面面作为基础料，1份薯味，1份香甜剂，以及1份奶香剂，外加3份清麸。搅匀后，水比添加为1:0.3，目的就是让散泡入水后缓慢散开，而且能够一直散落至底，从而达到聚得更多鱼群。等制作好了诱饵，那么钓饵又应该要怎样搭配呢？就是这个钓的话，我感觉这个地方好多人他都在用虾，对，鲜虾。所以说我们今天早上去买来的这款虾，鲜虾是吗？对。我们为什么要用这款虾肉去钓呢？因为它特别鲜，还带一点点甜味。记得有一次啊，有一个钓友在我边上，他就用纯虾肉去钓，钓到后期，我们就基本给他打闭口。就你们都不上鱼，他还在上鱼是吗？对。后来我就去在市场上买了一点虾，去尝试一下，确实效果比所有的饵料体现的效果也明显多了。那么我们剥好之后呢，我用那个打虾器把这个虾打成这种粒子状的，但不能打得太糊，太糊的话它就拉不出来，小粒子一样的打出来。等一下我用那个虾饵拌铝啊，把它拌好，这样才能拉得出来。这个就是我们的打虾器。好，大致是拉到16到18下。首先要把这个虾肉啊摊平，把我们这个虾肉拌铝啊，就是面上啊撒一层，就是跟放味精差不多那种感觉，敷一点点就可以。这东西开的时候最好呢戴个手套，因为它里面有好多的色素，对，很容易沾手。今天我们也没有戴手套，我们就这样将就一下吧，先，好吧？那这个虾拌鱼它有味道吗？这虾拌鱼？这个没有味道，我们就是要用这个新鲜的虾，体现出这种鲜味。好，就这么简单，可以了。但是我们拉的时候呢，就是手必须要有这种嫩嫩的感觉。它其实就是一款粘粉，就是能把这个虾肉合成团就可以了。所以说我们刚才为什么不能拉得太糊啊？太糊它就拉不出来了。好，我们1点半。我们的钓饵是用一块新鲜的虾肉打成糊状，再用虾肉拌铝收水，它在水里会散发出一种这种鲜味啊，特别是这个大板鲫，非常非常喜欢吃这个鲜虾肉。到底没动作，我们就抽，好吧？好的。就是我们要边钓边捕获啊。就是说，时不时带个稍微大点散炮嘛。对，偶尔就抽一个大散炮，就是正常的我们还是钓这种带这种小散炮。好的。因为刘老师他那种散炮的那种水笔啊，可能说跟我平时的话有一点差异，所以我老是感觉捏不上钩。
老师一捏的时候捏不紧，一抛出去的时候还没到窝点都已经炸了。散炮3个手指，你看到没有？这3个手指。对，这个3个手指。然后捏到尽上面，量让它快到底的时候画，就不要见水就画，好吧？稍微捏紧一点，是吧？对对对。周老师感觉他捏的时候，有的时候会捏不紧，如果感觉那饵料稍微粘一下，会不会捏得更瓷实一点呢？不会，其实你在散包，你在盆里就是已经给它定型了，就是你把它包在那钩柄上面就可以了。3个手指一把抓来的时候，都已经给它成型了嘛，是不是啊？对，哎，哇！欢迎收看由浙江家钓泥独家冠名播出的大型垂钓教学片《最佳钓技》，伏魔在手，万事无忧，金鳞池中物，垂钓满江红。本节目同时也要感谢浙江金华美辰户外的大力支持。当陈浩还在抛竿做窝的时候，刘小春已经中得自己的开竿渔获。为何相邻钓位会有不同鱼情？是运气还是钓法问题？通过刘小春的讲解，陈浩的鱼情将如何发展呢？中鱼，中鱼了。对，哎，哇！我们为什么会用去散炮做窝呢？我们不停的在水面抽，它会产生一个柱状型的鲫鱼，它是颗粒未习惯的，所以说这样柱状型的饵料下去，它就会从外面一直追进来。因为它这个散炮下去，它不停的有东西吃，它就不会走。鲫鱼喜好贴近底部栖息，多以群聚方式觅食，且为杂食性鱼类。而散炮抛头做窝的精准，是决定鲫鱼鱼群长时间留窝的关键。此时，刘小春的精准做窝已经初见成效。接下来，钓鱼达人陈浩的钓点是否能有相同效果呢？抛竿一定要抛准啊，不要东一竿西一竿，你不能像一个1米左右的范围你抛出去，那个鱼也分散掉了。点一定要抛准啊！你看翻身就接口。你来看我这个屁股头，哎，哎，对，没关系，飞过来，可以吗？飞过来。我去，我来。当中鱼的时候，因为我当时那个鱼也吃的差不多，然后我就稍微起点身拿着我抄网，然后我去抄鱼。然后我一站起来的时候，发现鱼的那个动作就老是跟不上我，然后我就左抄右抄，连续抄了3次都没有抄进去。我去！我跟你讲啊，你这个飞抄啊，你看我啊，你不要站起来，人不用站起来，你看，身子往后仰。身子往后仰，杆子抵到这个手臂这里，抵牢，不要让它腾空。腾空的话，你没法控制，因为这么长的杆子。飞抄，顾名思义，就是将鱼货飞出水面的同时，再拿抄网精准接住。这套连贯的动作称之为飞抄。为达到理想飞抄状态，这套动作主要分为3步完成。第1步，提竿刺鱼。将鱼货控制在鱼钩之上，并牵出水面。第2步，判断鱼体和鱼头朝向，瞬间发力，提竿将鱼飞向自己。第3步，在双手配合下，用抄网接住飞来的鱼货。整套动作要领是把握每一个步骤间短暂停顿的时间点在水中的状态。盲目发力将会导致脱钩断线。钓黑坑的时候，我们飞抄。首先，你这个抄网放的位置你一定要记牢，就没事手一下能想起来，一下就能摸到，是吗？对。中鱼你就要去
拿抄网，在水面上鱼到水面上，它如果不动了，你就飞过来就可以。你看，它到水面上不动，你就可以。哇，要是直接就飞进来。对，它还在水里的时候，你都不知道它大小，因为它在水里还在冲的情况之下，你跟它拉的话，它会给你发力。发力的话，你飞过来，飞到这边，飞到那边，你自己都搞不清楚。你为什么到水面上那时候不去接？要等鱼飞上来你再去接。当时我发现小陈鱼到水面完全可以飞的情况之下，但是他没有去飞，但是我提醒他了，他站起来飞那个鱼，好，这个鱼飞过了。我给他选的那只杆子啊，完全可以控制1到1斤半到2斤左右的鱼，完全是坐在钓箱上就直接可以飞超的。所以他没有领悟到进去这个杆子的作用。好，哎，就感觉飞的话还是不是很适应，因为老是都飞到旁边去。没关系，这个肯定要慢慢学。你看我终于鱼到水面上。水面上的时候，你再发力的话，这个鱼很听话的。对你不要它在水里，你发力，一定要等到鱼这个到面上，你再去发力。阳竿重鱼，首先我们有一个小停顿。为什么要有个小停顿？因为我们要用这个手的感觉去判断这个鱼的大小。然后鱼到水面之后，又是一个小停顿。你要把这个鱼控制好，当它在乱窜的时候，你不要轻易去发力。等它这个鱼嘴巴正朝向你的脸正前方的时候，你瞬间可以发力，然后到鱼护边，你一把就可以把它抄过来。对，飞过来。哎，鱼在飞过来的当中，你一定要眼睛一定要看清楚，什么时候该把抄网伸出去接。感觉出的有点早，因为那个鱼不管早不早，这个都是要取决于你自己的，因为你眼睛一定要看好，什么时候可以把抄网伸出去了，对不对？因为你鱼飞过来当中，你这个抄网肯定都在这个位置嘛，对不对？但是我们有这么硬的杆子在这里，其实鱼飞过来是很听话的。你带过来，鱼到这边一点，你抄网就拎这边一点，对不对？但是你不要往自己鱼护下面，对，你始终飞过来都在鱼护边上，就是大概就是说很方便这个接的位置。对啊，你这个杆子一定要控好，对不对？你看啊，鱼到水面之后，它不笨了，你再发力，然后一挺，给它挺。对呀，你腰部的力量一定要跟上。哇！欢迎收看由浙江家钓泥独家冠名播出的大型垂钓教学片《最佳钓技》。伏魔在手，万事无忧；金鳞池中物，垂钓满江红。本节目同时也要感谢浙江金华美辰户外的大力支持。跑鱼并不可怕，但如果是窝点内跑鱼，有可能导致好不容易聚集起来的鱼群一哄而散。接下来，国家1级性钓大师刘小春将解析在做钓大板剂过程中，如何利用做钓频率解决跑鱼带来的后遗症。
你这感觉窝点里面有没有鱼？我感觉有鱼，因为刚才已经跑了，因为刚才我那个手的话太用力了。但是你一定要记牢啊，我们钓黑坑不是打比赛，有多快你就抢多快。哎呦，主要是刚才那个，我看到这个口，但是好像又切了。又切了是吧？对，那你可以再继续把线组放大一号，就是把这个直线、绞线的再大一点，是吧？因为你这个杆子的硬度在这里。那这个时候就你刚才一样，就是我们迅速先补个窝下去。对，假如说你在水面跑鱼的话，不用去管它。如果在窝点里跑鱼，这个时候你一定要注意，在窝点里跑鱼呢，它一受惊一窜，会把其他鱼都受到很大的影响。这个时候你必须把窝量下去。比如说，平常你捏大拇指大小的散泡，这个时候你可以捏到乒乓球一样的大小下去。在那里钓鱼，你觉得你这根抛不准，你不要有任何想法，你直接提上来重新抛，抛不准重新抛，只要抛准的，到了后期的话，自然而然你自己怎么抛怎么准。旁边再怎么上鱼啊，你都不用紧张，也不用慌，你自己该怎么钓就怎么钓，把窝做好，一竿一竿，频率打去，因为你窝里的鱼啊，始终是你的，但是你不能出状况。你像这样的话，一下子断线啊，跑鱼啊，如果把窝炸了，那就所有的鱼要被人家诱走。为什么要续窝呢？因为我们这个钓点是在这个地方，你续窝就是在这个位置，到面上炸开了，它会从这些位置落到你的窝点里面。3个钓完，你补一个散泡；4个钓完，你再补一个散泡。这样会形成你一个机械化的动作。那么这些鱼总感觉你这个钓点里面跟喂颗粒一样有东西吃，它不容易散开。把握节奏是做钓大板鲫的关键要领。当鱼群聚集时，飞超钓法可以提高渔获量，而在鱼群散去，有频率的捕窝又成了不散鱼群的重要手段。小三啊，差不多吧，可以了。这个马上就太阳也出来了，我看这个口也慢慢停下来了。今天钓的感觉怎么样？您钓的话，好多地方呢还是不是很流畅这个动作。但是我一直在观察你啊，前期的话你有很多小毛病，但是到了后期，鱼越钓越快，越钓越稳的时候，你各方面操作还是都比较流畅了。今天也尝试到这种大板鲫的滋味了，对，这种手感非常好。下次有机会的话，我们可以再干。行，可以，好，好，我们先走啊。好。初春时节，万物复苏，躁动是这个时节会有的气氛，而钓鱼人的躁动往往伴随着鱼群的活跃度。水上水下，一静一动，钓鱼人与鱼之间的心灵交互、博弈间所产生的羁绊情感，都是钓鱼人追求的最高境界。但不论结果如何，享受过程或许才是钓鱼人内心的娱乐的事情。9.80，1.70，这是9.2，又是9.2，杨子手机啊，杨子。哇！有没有单位？单位最大的1480。来，这里拍个照片，电能高一点，高一点。我自己弄。